新马之间正在出现一个被边界切开的都市圈。新加坡是家，马来西亚是第二个家，背后推动的不是情怀，而是房价、工资、通关效率、产业分工，还有企业对风险和成本的重新计算。周末去新山看房、看诊、消费，未来接上 RTS 通勤，这些现象放在一起看，已经不是生活方式新闻，而是区域经济版图在重画。今天这期要讲的不是两国关系有多友好，而是这件事为什么会直接影响新加坡未来10年的劳动力、住房预期、供应链布局和安全感。从新加坡视角看，最近这轮新马关系的变化，重点已经不只是传统意义上的双边友好。过去大家谈新马，先想到的往往是历史包袱、供水、边界摩擦，或者节假日长堤塞车。现在更值得注意的是，政治层面的定调开始和民间经济流动放在同一条线上。尚达曼总统访马时，把人际联系放得很前。对两国政府来说，人先顺畅流动，企业布局才更稳定，合作也才会从口号变成结构。接下来最关键的是两条线并行，一条是 RTS Link， 解决物理连接，让跨境通勤从高不确定性变成可计划；另一条是 JSSEZ， 解决制度连接，让企业在审批、投资、产业协同上有更清晰的预期。一个管人怎么动，一个管资本和产业怎么动。两条线叠加之后，新马关系不再只是两个邻国维持合作，而是开始接近一个分工更清楚、互相嵌套更深的区域经济圈。这种变化会慢慢进入现实判断，公司会把部分业务放去柔佛，未来住在哪里更划算，工资结构会受到影响。新加坡在东南亚供应链里的位置也会随着这种整合发生变化。值得看的变化不在讲话稿里，而在这些选择正越来越频繁地出现在普通人和企业面前。RTS Link 最深的影响不是把过关时间缩短多少分钟，而是把跨境生活变成一种可以被大规模复制的日常安排。过去很多人想过住柔佛，来新加坡工作，但通勤长期不稳定，每天过关要花多久很难预测，下雨、假期、事故都会打乱整天节奏，时间不可控，跨境生活就很难成为正常生活。上班、接送孩子、轮班、开会、照顾父母都需要稳定安排。RTS 压低了这种摩擦，它让住在柔佛、工作在新加坡、消费在两边从少数人的高消耗选择变成可以计划、可以预算、可以长期维持的模型。这里最关键的不是地理距离，而是时间距离。时间距离缩短之后，劳动力市场的边界也会被重划。柔佛部分地区正在被纳入新加坡就业市场的有效半径。对个人来说，这意味着工作地点和居住地点开始被拆开考虑。新加坡继续提供更高工资、更成熟的专业岗位、更稳定的制度环境；柔佛提供更低的居住成本、更大的住宅空间以及更低的部分日常开支。对一些家庭来说，这是一笔直接的现金流计算。尤其在新加坡，住房、租金、育儿和日常成本长期偏高，很多中产面对的问题不是有没有工作，而是工资增长追不上生活支出。所以第二个家不一定代表离开新加坡，反而代表更深的围绕新加坡就业，只是把生活的一部分外移。对企业来说，逻辑也很清楚，跨境通勤更稳定之后，企业就能重新设计用工和选址，前台、销售、金融、总部职能继续留在新加坡，后勤、仓储、客服、部分技术支持、轻工业环节放到柔佛。所以 RTS 不会让所有人南下，但它已经改变了市场预期。越来越多人把这种生活视为可行方案，房产、零售、交通、招聘、企业选址也会跟着调整。新马之间什么叫合理生活半径，
正在被重新定义。RTS 改变的是人的流动， GSSEZ 改变的是资本和产业的流动。很多人把柔新经济特区理解成马来西亚在招商，新加坡在旁边看，或者理解成新加坡企业去柔佛找便宜。从地缘经济角度看，它更像一套功能互补的安排。新加坡不缺资本、规则、客户和全球连接，新加坡真正受限的是空间、能源、土地和运营成本。一个高度成熟的城市型经济体走到这一步，常见做法不是放弃优势，而是把不适合继续堆在本地的环节有秩序的外接出去。柔佛正好提供了这个外接空间。这几年市场持续关注柔佛的数据中心、工业园和物流节点，原因很直接，这些产业都非常吃土地、电力、水资源和建设成本，而这些恰恰是新加坡最紧张的要素。于是分工越来越清楚，客户网络、法务、融资、区域总部、国际信誉继续集中在新加坡，土地、能源、仓储、部分制造和基础设施承载更多落在柔佛。这不是替代关系，而是补位关系。伊斯干达的发展就能说明问题。早期很多人对他的印象停留在房地产叙事，但这些年他逐步转向工业、科技、物流和跨境服务。这个变化说明，新加坡资本不只是去买地，也在重新塑造柔佛南部的经济功能。再看数据中心更明显，大型科技企业把基础设施放在柔佛，不等于新加坡失去位置。很多项目本质上仍然服务新加坡和区域市场，只是把最耗空间、最耗资源的部分放到成本更可控的地方。对跨国企业来说，这种组合有吸引力。现在全球供应链面对的不是单纯扩张，而是去风险化。企业不想把所有环节压在单一地点，也不想把链条拉得太散，最后失去效率。新马组合提供了一个折中方案，地理上近，制度上有协调空间，功能上又互补，它就是一个压缩版的区域供应链平台。对新加坡尤其重要的是，这种平台能帮助它继续维持枢纽地位。一个城市经济体最怕的不是周边发展，而是周边发展和自己脱钩。柔佛单独发展，新加坡单独承受高成本，长期看，新加坡的边际压力只会越来越大。柔佛的发展被纳入新加坡主导的资本、物流和服务网络之后，新加坡等于把短板外部化，把优势继续留在核心。讲到这里，问题不能只停在合作会不会带来增长，更关键的是，新马一体化越深，这段关系会更稳，还是也会变得更脆弱？答案本身就是两面同时存在。先看为什么它会更稳。对任何两个国家来说，共同利益越具体、越频繁，关系通常越不容易失控。现在新马之间累积的共同利益已经不只是贸易数字，而是更密的现实连接。每天的人流、跨境企业的现金流、供应链的交付节奏、产业园和总部之间的协同，还有越来越多家庭的生活安排，这些连接越深，双方维持可预测关系的动力就越强。从东南亚整体来看，这也是新马合作的稳定器意义。它向外资传递的是一个现实信号，即使全球局势更碎片化，东南亚仍然存在一个高效率、低距离、相对可信的区域节点。另一面也不能忽视，一体化越深，敏感度也越高，边境通关、税务安排、就业观感、资源分配，只要哪个环节出问题，社会情绪都会比过去更快被放大。两边的生活圈、工作圈、商业圈重叠得更深之后，政策变化就不再只是外交层面的技术问题，而会直接碰到普通人的利益感受。本地人会担心某些岗位竞争加剧，柔佛居民会担心房价和生活成本被推高，企业也会担心规则摇摆带来额外不确定性。这些都不是抽象问题，还有一个更深的层面，
是非对称依赖，制度协调跟不上经济现实，它也可能变成摩擦放大器。稳固的关系不是没有争议，而是争议出现时，双方仍然有足够强的利益和机制，把问题压回谈判桌，而不是推向情绪对抗。所以这期最重要的结论可以收成一句话：新加坡和马来西亚之间正在形成的不是一段更亲近的邻里关系，而是一套更现实也更复杂的共同经济结构。12万新加坡人在马来西亚生活工作是人的信号， RTS Link 是时间结构的信号， GS Says 是资本和产业结构的信号。把这些放在一起看，新加坡未来的竞争力越来越不只是岛内效率，也要看能不能把周边空间转化成自己的延伸优势。当然，问题也在这里，一体化越深，治理要求越高，社会接受度越重要。如果你看到这里，欢迎在评论区告诉我，你最看好新马合作的哪一部分？是跨境通勤、供应链整合，还是区域稳定作用？你最担心的副作用又是什么？如果你想继续看这类从新加坡出发，拆解周边地缘与全球经济变化的内容，欢迎订阅频道。下一期我们可以继续往下看，柔佛究竟会成为新加坡的外部腹地，还是东南亚下一轮竞争的试验场？